攻略女霸占了我的身体，我看着她成绩下滑，上赶着当舔狗，直到高考前她被霸凌女溺死，我才夺回控制权。然而她又穿到了另一具身体上，嘲笑我做不到你的事，你也别想做到。我抽出3模满分试卷，也笑了。你以为谁都和你一样废物？办公室里，老师把2模试卷扔在我脸上，怒道：江淼淼，当初中考你是以全校第1的成绩考进来的，现在还有2个月就要高考了，你居然给我考出倒数第1的成绩，我羞愧难当，想要道歉，说出口的话却变成了不就是考试吗？只要我愿意学习，随便考第1，只是我懒得把时间花费在这上面而已。老师气得脸都绿了，胸口剧烈起伏，拿起桌上的保温杯喝了好大2口水，才勉强压下心中怒气。你是学生，现在的首要任务就是学习，你不把时间花费在学习上，那你要干什么？话音刚落，旁边3班的老师笑着接过话，当然是谈恋爱了。你们班江淼淼追我们班顾晨曦，这不是全校都知道的事儿。我们老师觉得丢人，想要狡辩，然而我的声音却笑着开口道：是呀，我必须拿下顾晨曦，他是我活着的意义。你真是疯了！老师咬牙切齿的摆手，回去把卷子抄10遍。我昂首挺胸的离开了办公室，脸上没有丝毫羞愧。我知道他不会抄的，他那句话看似肉麻，其实说的全是实话。他叫周可然，是初3升高1那个暑假穿到我身上的攻略女。她带着系统，轻而易举地抢夺了我的身体。我能听见她说的话，她却并不能感知到我的存在。周可然升上高中后，第1天就拦住校草顾晨曦，脸上满是势在必得的笑。顾晨曦，你早晚会喜欢上我的。顾晨曦家境优渥，长相帅气，是真正的天之骄子，还没入校就成为传奇。而我除了入学考试全校第1的名号，什么也没有。何况后来周可然荒废学业，成绩下滑，连第1也没有保住。顾晨曦自然对他厌恶至极。久而久之，周可然的行为在他眼中变成了骚扰，他猛烈的追求也被其他同学称为舔狗。我回到教室，大家正在如火如荼的学习，周可然像是全然感受不到这个氛围，从课桌里拿出包装精美的巧克力，同桌立马笑道：江淼淼，你这是送给顾晨曦的。周可然用我的声音的意导：当然，国外进口。同桌皱起眉头：你哪来的钱买这个？周可然翻了个白眼：当然是我爸妈给的。同桌便立马露出一言难尽的神色，看向我的目光变得更加鄙夷。全班都知道我的家境并不富裕，爸妈都是厂里的工人，但他们从未在金钱上克扣过我。每次周可然用我的声音撒娇，找爸妈要钱买学习资料，他们便连10块钱1份的盒饭都舍不得吃，攒下钱满足我。可每次周可然都会拿着他们的血汗钱给顾晨曦送一个比一个更昂贵的礼物。午间休息，周可然带着巧克力来到3班教室，嬉嬉闹闹的男生顿时安静下来，指着门口对顾晨曦道：你的小舔狗又来了，这次是来送什么东西的？周可然像是没听见般走到顾晨曦身边，挂上讨好的笑容，将巧克力献宝般递到他面前。晨曦，我听说你妈妈去法国出差了，这是我买的法国进口巧克力，你肯定会喜欢的。顾晨曦手里转着篮球，烦不胜烦，眼神还没转过来，眉头已经厌恶的皱起。他面无表情的扫了眼巧克力，法国进口，旋即又冷笑：你拿这种山寨劣质巧克力是来侮辱我的吗？话音刚落，周围爆发巨大的嘲笑声，我不可抑制的感受到羞愧，只想快速逃离。然而周可然却用我的身体定定的站在那，怎么会呢？这盒巧克力200多块钱呢？顾晨曦冷冷地说：你凭什么觉得我会吃200多块钱的东西？他的周围立马便有人附和道：是啊，晨曦一顿早饭都不止200了，你拿的什么破烂玩意儿？我被禁锢的灵魂忍不住颤抖，只觉得难堪。200块是我爸妈攒了1周的饭钱，忍痛打给我的。然而下一秒，周可然嫌弃的将巧克力扔进了垃圾桶，又讨好的凑到顾晨曦的身边：晨曦，你想吃什么？我给你买。顾晨曦厌恶的撇开头，冷漠道：滚！他的嫌弃没有打消周可然的积极，他甚至打听到了顾晨曦的早餐吃什么，想要买来讨好他。但200不是小数目，爸妈上周给的钱已经花光了。于是他在周6放学后，趁爸妈没回家，想去偷点钱用。狭窄的房间内，周可然翻遍了整个房间都没找到钱，烦躁的踢了踢床头柜。这时身后的门打开，妈妈满脸憔悴的问：淼淼，你在找什么？周可然毫不心虚的朝他伸出手：没钱用了，给我点钱。我妈叹了口气：上周不是刚给你200吗？我和你爸还没发工资，你能不能省个点花？周可然怒了，我平时温柔的嗓音在他的语气中变得尖锐：没钱，没钱你养我干什么？不知道赶紧去赚钱啊！我还是第一次遇到你们这种没本事的父母。他之前穿过很多人，大都家境不错，所以他这话的确是真话。可我从来不会这么对我的妈妈说话。我妈的泪水瞬间落了下来，她哽咽着说：淼淼，你怎么变成这样了？你为什么变成这样了？从前的我乖巧懂事，成绩优异，从不会用这么尖锐刻薄的语气和他们说话。现在的我成绩下滑，不但早恋，还骗家里的钱。母亲一遍又一遍的哭诉。周可然烦躁地踢了脚凳子，回到了房间。我的房间很小，1.2米的床，我爸亲手打的结实的柜子和书桌，上面摆满了我初中获得的大大小小的奖状和奖杯。周可然啧了声，烦躁地撕下奖状，揉成一团，将自己埋进床里。没过多久就睡了过去。2分钟后，我猛地睁开眼，摸了摸自己的脸。在周可然陷入熟睡后，我能短暂地夺回自己身体的控制权，但只要他的睡眠浅上一点，我就会再度被困住。我掌握了他的作息，每次在他睡着后，都会给自己争取3个小时活动时间。时间久了，我怕他醒来会发现异样。我熟练地从他书包里抽出2模试卷，重新在草稿纸上做了一遍，核对完答案后，立马将草稿纸销毁。之后，我轻手轻脚地来到客厅，爸妈已经睡觉了。客厅昏暗无光，只有那台老式的电脑主机散发出微弱的蓝光。我小心翼翼地打开电脑，登录作家后台。从高一起，我就在这个网站连载悬疑小说，如今已小有名气，每个月都有笔不菲的稿费。我动作迅速地将40多万的稿费提现，又看了眼卡里近200万的余额，满意的关了电脑。星期一，我给顾晨曦送巧克力被羞辱的事迅速传遍了整个的学校，托顾晨曦的福，我现在的名气很大。课间操，有3个女生拽住了我的马尾，将我拖到厕所，二话不说就是2巴掌。之前的教训没给够，你居然还敢去骚扰顾晨曦，也不看看你什么货色，他能看上你？虽然晨曦不理你，但你这样的苍蝇也挺烦的。他们对我拳打脚踢，我的身上瞬间传来火辣辣的痛感。虽然身体被侵占，但我的意识还在。每次周可然挨打，我都会跟着痛，但偏偏他不服软，嘴上还要挑衅这群太妹。顾晨曦肯定会喜欢上我的。太妹们听完后笑成一片，你成绩又差，家里还穷，哪来的自信啊？他们说着拽住我的马尾，将我拖到水池旁，猛地将我的头按了进去，窒息感瞬间席卷了我。周可然拼命挣扎，然而徒劳无功。太妹们尖锐地笑着，直到周可然的挣扎力度越来越小，他们终于意识到不对劲。江淼淼，
淼不会溺死了吧？放屁，就这点小水池，哪那么容易溺死？他就是装的。算了，教训也给了，懒得再跟他计较了。我们走吧。他们推搡着离开了厕所。我躺在冰冷的地面，浑身湿透，一动不动，恍若死了一般。过了好久，我的意识终于逐渐回笼。我无意识地抬手撑在地面，想要站起来，然而心念一动，身体便也跟着动起来。短暂的愣神后，我立马狂喜。我终于夺回了自己的身体。从厕所出来后，我先回宿舍换了身衣服，托周可然不学无术的福。哪怕现在打响了上课铃，也没有老师或同学出来找我，因为他们认定我又逃课了。回教室的路上，我迎面碰见了顾晨曦那群人。想到之前周可然做的那些荒谬事，我立马低下头。现在我最不想看见的人就是他，偏偏他们眼尖，隔着老远认出了我的身影，便立马有人开始起哄：陈哥，江淼淼为了见你又逃课了，这女人怎么跟狗皮膏药的似的？都快高考了还不好好学习。顾晨曦目光遥遥地落在我身上，眉头皱起厌恶的弧度。我忍不住在心里翻白眼，加快脚步，想要迅速离开。余光却瞥见他们手里拎着的一叠书，最上面赫然是老师勒令必须买的真题卷。这个真题卷被称为历年的押题王，上面不仅有各大真题，还有详细解析和知识点标注。当初周可然拿着买卷子的钱给顾晨曦买了礼物，所以直到现在我也没刷过这套卷子。我的脚步一顿，下一秒转头向他们那边走了过去。他的伙伴们立马笑起来，刚才还装，现在看见咱陈哥还不是眼巴巴的凑上来了。你们说江淼淼怎么能那么不要脸？我无视他们的嘲笑，径自走到拎书的那位同学面前，问他这些资料你要拿去哪里？顾晨曦都做好羞辱我的准备了，然而我的目标却不是他。他皱眉扫了我一眼，冷笑了声，估计心里在想我这又是什么欲擒故纵的把戏。但我没工夫搭理他。那个同学没想到我会这么问，看了眼顾晨曦，小声道：陈哥的书桌堆不下了，我们收拾了他不要的书，打算拿去扔了。我眼睛一亮，道：能不能把这2本资料给我？这个你要问陈哥。我不情不愿地把目光转向顾晨曦，他骄傲地抬着下巴，不耐烦道：不过是一堆破烂，你要的话就自己拿去，别说的好像是你施舍给我一样。我翻了白眼，从资料里挑出那几本真题卷，慢慢道：当初你扔掉的那些礼物，全是我买辅导资料的钱，现在我拿了你几本已经写完的试卷，就算是扯平了。顾晨曦嘴角冷冽的弧度凝住，有些不敢置信地看向我，其他人也都愣住，看我的目光仿佛不认识似的。我拿完资料就要走，其中一个男生急急开口道：你就这样走了？我转头目光扫过顾晨曦，见他仰着下巴站在那，一副好像在等我说点什么的样子，可我的确跟他没什么好说的。看着我迅速离开的背影，那群男生沉默片刻，炸开了锅。江淼淼吃错药了，我怎么觉得他今天看陈哥的眼神都变了？不会又是什么把戏吧？我看着不像，估计是知道高考完他跟陈哥就不是一路人，所以准备放弃了呗。顾晨曦听着他们的话，目光从那叠资料上掠过，冷笑了声：最好是这样，好了，不说他了，会气得很。朋友们又勾肩搭背的凑上来，其中一人讨好的说：陈哥，判罚结局你看了吗？太牛逼了，真想认识作者，看看他是什么牛逼人物。又一人附和道：陈哥肯定看完了，他可是判罚的忠实粉丝。我抱着资料回到教室时，课堂已经过了一半时间，我硬着头皮敲响了教室门。老师扫了我一眼，没理我，自顾自继续讲课。不怪他这个态度，之前周可然用我的身体逃过太多次课，对此老师深恶痛绝，曾多次想要管教，然而他态度十分恶劣，气得老师再也不想理我。直到下课铃响，老师从教室走出来，目光落在我身上，道：你跟我来的办公室。我只好抱着资料跟在他身后进入办公室。老师看了眼我怀里的书，这是什么？上次您说要买的真题卷，其他同学都已经做完了，你现在才买，有什么用？还有1个月就高考了，你觉得你能消化完这些知识点吗？我讪笑了声，没说话，只是将怀里的资料抱紧了些。老师见状冷哼了声，道：这会儿才来装腔作势的学习，已经晚了，明天就是3模，也是高考前最后一次考试。学校昨天刚给了我通知，如果你在考倒数第1，剩下的时间就回家复习吧，别留在学校耽误其他同学。他说的委婉，但我从他鄙夷的目光中猜到他口中的其他同学指的就是顾晨曦。毕竟顾晨曦成绩优异，是学校培养的清北苗子，而我骚扰他的事人尽皆知。我没法反驳老师的话，只是抿着唇道：对不起的老师，我会努力考的。老师显然不信，他不耐烦地摆摆手，在我临走前直言道：看你年纪小，我只提醒你一句，以顾晨曦的条件，你和他就是2个世界的人。他这样的男生，整个学校也只有徐宁路能跟他说得上话，你还是早点认清现实，早做打算吧。他口中的徐宁路家境优渥，还是年级的前10，与顾晨曦的却很般配，但曾经也是他把占了我身体的周可然多次锁在杂物间，带着其他女生嘲笑我，在顾晨曦面前说我的坏话。周可然溺水而亡，也是徐宁路的手笔，从迫害我的程度来说，他和顾晨曦的却很般配。我没有反驳老师的话，到了邂逅便离开了。第2天，我5点半起床，把所有的古诗词背了一遍后，在7点50分时走进了最末尾的考场。考场分布是按照成绩划分，这个考场里全是差生，监考老师不怎么上心。考试刚开始，底下睡了一片，监考老师也在讲台上昏昏欲睡。距离结束还剩20分钟时，我突然举起了手，监考老师吓了一跳：怎么了同学？我将写的密密麻麻的卷子摆在桌上，小声道：我交卷。哦，交卷啊，你把答题卡和草稿纸放好就行了。考试规定可以提前半小时交卷，许多坐不住的差生此刻已经随便涂完选择题，起身要走了。监考老师不甚在意，直到结束铃响起，他起身收卷子，看见我的那份密密麻麻的答题卡，猛逼了提顺。我的卷面整洁，字迹工整，他情不自禁多看了几眼，越看心中就越震惊。之后的几门考试，我做的都很认真，毕竟是我抢回身体后的第1次正式考试，我也想知道自己到底是什么水平。最后一科英语结束后，我回到教室，大家都在激烈的讨论的题目，因为是高考前最后一次模拟考，同学们都很重视。在他们讨论的如火如荼时，我忍不住插话：最后一道选择题应该是 B 吧？热烈的气氛静谧了瞬，旋即他们发出巨大的嘲笑声：不是，江淼淼，你能读得懂题目吗？你这也太搞笑了，连班长都觉得选 A， 你那个破成绩就别出来丢人现眼了。我抿了抿唇，收回目光，不信算了。和这道题相同的题型，我昨天刚在真题卷上做过。嘈杂的哄闹声维持到英语老师走进教室，刚才嘲笑我的同学立马一窝蜂围上去，问道：老师，英语最后一题选什么？英语老师似笑非笑，这题是个陷阱题，看似正确答案是 A， 其实 B 才是正确答案。话音刚落，所有人难以置信地看着我，怎么了？英语老师问他们，班长脸色不太好看。江淼淼做对了。英语老师愣了下，旋即笑道：
懵了吧？同学们立马附和道，就是肯定是懵的。江淼淼怎么可能做得出这么难的题？他们笃定地说道，仿佛认定我做不出来。直到3天后，三模成绩公布出来，整个年级组上到老师，下到同学，全部震惊了。他们原本信誓旦旦地以为这次第一非顾晨曦莫属，然而名单上排行第1的位置却赫然写着江淼淼3个字，托之前当舔狗的福。我的成绩不过半天时间就人尽皆知了，本是好事，但很显然没有一个人为此感到高兴。只要我路过的地方，就能听见恶意的揣测，江淼淼不会是抄的吧？可是他是第1，比顾晨曦还高20多分，要去抄谁的呀？他之前倒数第1，几1个月就蹦到正数第1去了，说不是抄的谁信啊？我是听朋友说最后一个考场管得松，估计江淼淼带手机作弊了。我原以为只要不管，拿实力说话就行，但到了下午时，这些话越传越过分，甚至有其他班的老师不服气，在办公室公然质问我们班主任。我又一次被叫到办公室，4个老师将班主任围在中间，满脸兴师问罪，其余老师则捧着茶杯，一副看好戏的神色。江淼淼，对这次的成绩，你有什么想解释的？我刚进门，其他班的老师便开门见山地问道。他戴着眼镜，眸光锐利，充满压迫性。我皱起眉头，疑惑地问，我自己考出来的成绩，我有什么需要对你们解释的？他们立马叽叽喳喳地叫道，你骗鬼呢！2模的时候你6门加起来都没及格，1个月的时间就能逆袭成年级第1了。你说成绩进步了些还是有可能的，但怎么可能一下子蹦到第1名？说吧，你是不是带手机进去搜题了？我可是听说最后那2个考场管得松，连屏蔽器都没开，他们咄咄逼人，仿佛认定我就是作弊了。我觉得头疼，疲于应付周可然给我留下的这一堆烂摊子，于是说道，我不会作弊的，这对我没有任何好处，毕竟还有1个月就高考了。见他们仍是不信，我无奈地说，那就高考场上见吧。就在这时，办公室的门再次打开，一道和蔼的声音响起，怎么了？这时我抬头看去，只见我那个考场的监考老师面带微笑地走了进来。班主任松了口气，赶紧求助似的看向他，主任，您终于回来了，我们在讨论3模成绩的问题。我神色微愣，没想到这个打瞌睡的老头居然是年级主任。主任自然也认出了我，他满意地拍拍我的肩膀，原来是你呀。又转头问其他老师，这次成绩我看了，第1名的同学考得挺好的，有什么问题吗？问题就出在第1名，他之前向来都是倒数的，突然考到第1，我觉得肯定是作弊了。现在其他同学都不服气，等着我们给个交代呢。班主任眼睛发亮，问道，主任，我记得之前王老师请假，你替他监考的最后一个考场，你有看到江淼淼作弊吗？主任皱起眉头，江淼淼，我立马开口道，就是我。下一秒，他眉目舒展，又肯定地拍了拍我的肩，这位同学非常优秀，考试时全神贯注，答题效率也高，没想到你就是第1，继续努力呀。话音刚落，刚才吵得气势汹汹的几个老师立马像泄了气的皮球央了下来，他们难以置信地问主任，您确定吗？他真的没作弊，全程是自己做的题。哦，你是对我的判断有什么意见？主任冷冷地瞥见他，几个人讪笑了声，立马闭了嘴。主任又转头对我说，正好你在这，省得我再让你班主任转告了。学校非常重视3模，给年级前10设立了奖学金，明天在礼堂举行颁奖，到时候你作为第1名要上台发言的，回去准备一下演讲稿吧。我感激地朝主任鞠了一躬，谢谢您。第2天是周五，礼堂聚齐了高32000多名学生，礼堂安静的落针可闻，直到主任宣读了3模成绩，我以711分稳坐第1。我拿着昨晚写的演讲稿，面无表情地走上台，底下立马炸开了锅。这女生不是顾晨曦的舔狗吗？之前听说成绩很差呀，怎么会考第1？谁知道是不是作弊的？按照排名，我走到正中间，身侧是神情怪异的顾晨曦。自我上台，他的目光便落在我身上，充满了不可置信。但我一眼都没看他，我抖出演讲稿，开口的第一句话就是，我取得这个成绩，想必有很多同学觉得我是作弊了吧？台下老师之前的学生发言都是千篇一律的心灵鸡汤，感谢这个感谢那个，没想到我开口第1句就这么刚，那些原本揣测我作弊的人立马闭上了嘴，仿佛小心思被戳破般，面露尴尬。我没有理会，继续发言道，你们造谣我，无非就2个说法：1，我抄袭了；2，我查答案了。但第2名在1号考场，我在最后一个考场，他考了685分，而我711，我是第1，我需要抄谁？话音刚落，顾晨曦的脸色以肉眼可见的速度难看了起来。至于带手机查答案，就更是无稽之谈。你们大可以试试，要躲避监考老师的视线，用手机拍答案再抄下来，需要耗费多大的时间？120分钟的时间根本不够，而且主任也可以替我作证，我所有的题全都是自己做的。话刚说完，旁边的徐宁路坐不住了，他考了第9名，也在台上当即质问我，那你怎么解释你之前明明是倒数，这次突然考得这么好？我偏头看他一眼，露出笑容，考出好成绩难道也是错？还需要向谁解释吗？我拿出这样的成绩，不就是最好的解释？徐宁路，他挑衅的笑容顿时烟消云散，是吗？你要这么说，那我也没什么好说的。徐宁路冷笑了声，准备退回去，然而我却不打算这么放过他。你别走，我接下来要讲的东西和你也有关系。徐宁路眼皮子突突突的跳，他下意识看了眼顾晨曦，我迎着台下同学疑惑的目光，继续念稿子。另外，我之前在学校遭受了以徐宁路为首的同学的霸凌，甚至在3模考试前，他们还把我拖拽到厕所，将我的头按在水池里，造成了我短暂的溺水。这话一出口，所有人的脸色都变了。先是徐宁路的班主任斥责我，让你演讲，你都在讲些什么东西呢？而后是徐宁路的反驳，我没有。我冷笑了声，从教室到厕所那段距离，走廊上都是有监控记录的，你不承认，那只能请老师调监控出来了。台上台下乱成一锅粥。有人道，凭什么你说查监控就查监控，你算什么东西？也有人替我说话，我之前也撞见过徐宁路欺负江淼淼啊，他是受害者，要求证明很正常吧？直到主任咳嗽了声，道，大会结束后就去查监控，我们学校绝对不允许校园霸凌出现。之后流程照常进行，我拿到了学校发的5000奖学金。大会结束后，我刚回到后台就被徐宁路带人拦住，他咬牙切齿地盯着我，江淼淼，我看你真是活腻了。我面无表情地看着他，神色没有丝毫畏惧。怎么了？你要打我吗？学校已经去查监控了，你这个时候动手，只会让你的不光彩事迹又添一笔。徐宁路恨得眼睛都红了，偏偏他不能动手。半晌，他冷笑了声，你有什么好得意的？不过是考了次第1名而已，真以为自己可以改变命运了？他逼近我，一字一句道，你就是个小镇做题家，就算奋斗10年也是给我打工的份儿。说着说着，他的目光落在我脸上，又笑了。哦，你不是喜欢晨曦吗？像个狗皮膏药似的粘在他身后，妄想和他在一起。不过像你这重上不得台面的女人，就算白送上门，他也不稀罕。而我和晨曦青梅竹马，成绩又差不多，未来会一起上名校、出国，还会在家庭的支持下订婚、结婚，而你永远都不
不配得到他，连他看你一眼目光都是厌恶的。他自以为是的说着，觉得这些话能刺痛我，可我只是无所谓的笑了笑。于周可然来说，顾晨曦是他的攻略对象，无论如何也要追到手，但对我来说，他刻薄又冷漠，做尽了伤害我的事。这样的男人，我巴不得敬而远之。那就提前恭喜你了，你说的这些东西，我真是一点都不向往。徐宁露却认定我在逞强，他正准备再出言嘲讽几句，身后突然传来细微的脚步声，他皱眉了回头，便看见顾晨曦那道修长的背影，想起刚才嚣张至极的话，徐宁露脸色微变，便也顾不上嘲讽我，急急追了出去。晨曦，你等等我！我松了口气，也跟着离开后台。刚行至走廊，突然听见徐宁露惨叫了声，紧接着他便咕噜噜从楼梯上跌了下去。我顿时皱起眉头，生怕学校因为他摔断了腿就不追究他霸凌我的事，连忙跟了上去。楼梯拐角处，徐宁露躺在地上昏迷不醒，顾晨曦晃了晃他的胳膊，连忙派人去叫老师。我抬脚想往下走，刚走了2步，顾晨曦怀里的徐宁露突然嘤咛一声，缓缓地睁开眼。他先是迷茫地晃了晃头，紧接着发现自己居然被顾晨曦抱着，顿时露出狂喜的神色。顾晨曦见他醒了，急忙推开他，那双漂亮的桃花眼有些不知所措地看向我这边。徐宁露被他推开也不生气，又亲热地凑上去。顾晨曦站起身要走，既然没事就回去吧。徐宁露想追他，但因为脚踝的疼痛，他走得很慢很慢，被顾晨曦远远地甩下一大截。我不紧不慢地跟在他们身后，不过徐宁露目光都在顾晨曦身上，并未注意到我。眼见着自己被甩下，他着急地握了握拳，突然开口道：系统，你不是说给我换个好接近他的身份吗？为什么他还是对我爱答不理的？我的步子猛然顿住，